Mascot 小 S 一同合作拍摄新歌 MV， 小 S 在 MV 中大秀瑜伽。据台湾媒体报道了 Mascot 26日发行新专辑 Mascot Station 新歌早晨瑜伽，与徐熙娣小 S 一同合作。在 MV 中，小 S 身穿新博贵服装，并伸腿做瑜伽引人遐想，但他却自嘲活像十八铜人，让 Mascot 当场笑翻，直呼小 S 超美超辣。拍摄当天，小 S 因重感冒身体不适，但仍抱病到场完成拍摄，现场卖力跳舞。Mascot 相当佩服他的敬业精神，并大赞小 S 舞感很好，即便身体不舒服还是跳得很棒。而小 S 被问及如何保持窈窕身材，他分享自己的秘诀就是大量喝水，靠着运动排出体外，并且保养很重要，而且心情更要保持年轻幼稚一点，疯狂一点，看起来比较像小孩子。